为着要让一寡家庭照顾者伫年节的时阵听好休困，台北市卫生局来开放予民众提早预约这居家服务照顾，也提供视线啊无伫国内的独居老人会当申请。这2年受到疫情影响，这申请的数量是比英国更较多。都休息啊！你那个就是家人春节期间会不会来帮忙？打电话确认独居老人年节时敢有照顾的需要，过底就要过年，台北市居家服务的合作单位红十字会就惊有时大无时细通照顾，特别先关心。像最近不是有报那个蓝衣的问题嘛，那就有服务对象会有认为说，那还是今年也不要回来好了这样子。红十字会表示，除了孤单起来老人需要有人照顾，为着要让厝内有60个岁以上失智失能长辈家庭照顾者，伫年节时通休喘。伊嘛有提供年节医药的基础照顾，这2档因为疫情，医药的家庭有较侪。以红十字会来讲，普通时一个月大约服务100个的案，年节时差不多剩4成会申请。今年受到疫情甲检疫期间扣长，一寡时势伫国外的时代，需要有人照顾的情形就变多。可能会提升到原本4成嘛，可能提升到大概5、6成的部分这样子。那这个预约的部分，其实我们希望说尽早哈，那最好是在1月10号以前就可以拨打这个电话来预约。台北市卫生局表示，根据过去边境申请的案量，差不多落伫2000件左右，民众只要卡1966预约，因拢会尽量安排。另外，红十字会嘛表示，考量年节能力，会留8成机服员来服务民众，薪水嘛照劳基法来支付。记者陈雅文、曾派文台北报道。